记者方慧宗台北报道，定级钟表春节买气生，表商顺应贺年与廉价气氛推出相关表款，宝玑 Brigade 主打经典系列两地时间腕表，此功能可简易读取两个预先选定时区的时间。这项复杂功能对于经常需要旅行或联络遥远国度的人士非常实用，除了在与不同时区人士接触时清楚知道那边几点，亦助紧系两地亲人情感。宝玑经典系列 Horrid Mondi 5717与 Horrid Mondi 5727皆因型号 77F0 机芯成为一款实用的双时区腕表，最具标志性的复杂功能就是即时跳跃时区显示，并且同步日期、昼夜及城市的显示系统，这也是世上第一款带有此同步功能的机械表。佩戴者可在24个时区的城市中预先选取两个用以显示当地时间的城市，透过8点钟方位的表关即可启动即时跳跃切换两地时间。宝玑 Classic Horrid Mondi 5727腕表 18K 玫瑰金表壳 43 毫米自动上链机芯，日期、昼夜及城市可瞬间同步跳跃显示。 Brigade 提供宝玑 Classic Horrid Mondi 5717经典系列双时区腕表，铂金表壳43毫米，金质表盘有三款不同镌刻样式可选，图为欧洲及非洲大陆，另有欧洲与非洲表盘，亚洲与太平洋款式可选。 Brigade 提供。